大家好，很高兴和大家分享这个案例。这个小零件的口子上出现了磨损导致的小豁口，需要把它们修补起来，然后重新打磨，就可以恢复使用了。大家可以看到，修补位置相当薄，如果焊接处理不当，就会把它焊穿，导致越补越破的悲剧。使用冷焊机可以有效地防止这个问题的产生。我们这边使用的是宇瑶一晶电子有限公司生产的 YJHB2P 型精密补焊机，它的特点是采用大电容储能的方式，配合自主研发的智能控制模块，保障高能脉冲能量在几个微秒的时间内瞬间释放，因此它的焊点非常精准，哪怕是非常纤薄精细的刀口也可以用它来进行焊接。我们使用的焊丝直径是0.6毫米，功率设置是模式二，电流25，时间20。如果喜欢我们的分享，请大家点赞、评论、关注、转发，谢谢大家。